这里放这里啊，它就是一个单人的主卧室的。我们家具都很便宜，固定式的家具有，有干湿分离啊，也不错啊。一房型还有书房的，还不错的。这个明文色彩啊，这个两房型呢，可以以后作为全国奢侈住宅的两房型的典范。你啊看，这三房的都比阮迄个官舍的迄个设备看的较水的啊。我们那所长官舍的格局都没有那么好，这里看这里啊，它就是一个单人的主卧室的。我们家具都很便宜，固定式的家具。地主还有一些设备，像热水器啊，这固定的都有了。固定，可移动式要租了，对吧？像这样呢，哈，有干湿分离啊，也不错啊。而是你看这个厨具也蛮先进的，那不锈钢的这个洗碗槽，抽油烟机也是吗？对，都是。这个也是啊，对，厨具也是啊，对，都是啊，这个厨具也是啊。这个都是凡是固定的，只有什么不是，就是活动的家具啦，沙发啦，热水器嘛，拢这拢起来。好庭院啊，稳冬啊，儿童游具啊，你看我们这个房子的造型。它那个对面也都是。对啊，这个都是啊，都是啊，嗯。所以是三房都在这一栋，都在这边啊。对。嗯，其他就是两房一，我们再去看两房的一房的电表、智慧瓦斯表啊、智慧水表，我们从手机上就可以。哦，这个一房型的哈，啊，这里还有一房型，还有书房的，还不错的。这个就是两房型的哈，各位看一下我们这两房型的构造哈，进去的话就变成两房型了。我想，这个在一般我们的住宅的格局啊，都没有办法设计的那么好。我想这个明文色彩啊，这个两房型呢，也可以以后作为全国社会住宅的两房型的典范啊。好，回家可以当看观音山，看101。所以我们当时就柯市长就说啊，如果能够盖8年盖50,000户啊，其实他上任完了以后，他才知道说，社宅不是说我不是建设公司，今天想盖这里就盖这里哈。第二个地也难找啊，你要找地也不是每一个地方都可以找。第三个民意也很重要，我们当时要盖社会住宅的时候，议会的反对声音、附近居民的反对很多，他认为我们盖的社会住宅跟以前国宅一样。是品质不低落的，而且收入是低收入的，所以它变成一个邻避设施嘛。但后来我们盖完的社宅，像今天各位来看的这明文社宅，就看起来像是贫民区啊，不会啊，在外表看起来就像我们豪宅一样。到目前我们为止，大概已经完工到3700多户，新建中的我们保持10,000户的在建工程。我们希望说，市长在8年卸任的时候，可以完成的部分大概9800户哈，然后其他的部分，我们也希望说花苞的完成的大概20,000户左右。柯市长意思是说，房子是房子，人是人。为什么讲？就像我们去坐车一样，我去坐高铁，那个学生票，还有身心障碍的票跟老人票就不一样嘛，所以你什么身份来住这个社会住宅的价格就会不一样。我们这个明文社宅盖的很多阳台，所以算起来是4.05万，
但是如果你补贴的话是一万一，你是三万多嘛。我们既然鼓励说我们这一个社会住宅是混居的，所以混居说不是全部低收入户来住的，也有某些是收入40到50%里面比较高的来住的，创业的也有机会来住的这个社会住宅。说你要盖2万户或者盖5万户的社会住宅，如果你没有考虑到自偿率，你起码要有成本嘛。啊，如果没有成本的时候，你靠政府的社会的救济的话，那政府哪里有那么多钱？没有那么多钱。所以都发局最近在考量说，是不是我们把定一个天花板，我们的租金是36000以下，所以用租金的价位来决定我们社宅要盖的程度啊，哈啊，比如说我们可以利用社宅的建材啦，比较多的商店的商业收入啦，包括停车场的收入，我们交给停管处管，那停管处的租金收入里面，社宅里面分65%，那交通局分35%，或者是说我们这里设有商店街啊 ,7-11 啊这些东西，使得这个管委会可以一点收入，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慢慢的降低社宅的租金嘛，哈。然后这个这边还是啊花博公园，而且离捷运那么近啊，用走路过去就可以搭捷运了。这个明伦社宅啊，这个两房型的，可以以后作为全国社会住宅的两房型的典范了。